昨日，国内知名社交论坛爆出，中国男团队长孔舒航出入韩国娱乐公司，并被粉丝拍到疑似与娱乐公司高层咖啡厅座谈画面。爆料人直指孔舒航是韩团继鹿晗、吴亦凡离开后补位的中国成员，一时间激起众人围观，饱受争议。事件被爆出后，以孔舒航加入韩团为话题的讨论顿时间在网络上炸开了锅。微博大号先后从论坛爬出孔舒航在韩国首尔被粉丝偷拍的照片，疑似被工作人员带入娱乐公司与神秘高层见面聊天。图片中孔舒航疑似手握一纸合同，与对方聊得非常畅快，离开时工作人员还不时谨慎地环顾四周。紧接着又有人爬出孔舒航不久前在个人朋友圈发表疑似不满经纪人与队友的隐晦言论，让人浮想联翩。随即两家粉丝之间的骂战也一触即发。据了解，孔舒航所在的组合成员之间一直保持着良好的关系，而最近他个人的情绪突变引发了不少粉丝担心，有记者致电经纪人电话也一直占线，令人感到事件有些许蹊跷。想必不少综艺爱好者都爱看韩综，比起国内节目，韩综的残酷和虐心恐怕是最大的特点。即使如此，韩国的艺人们还是愿意豁出一切上综艺，但你以为他们的艰苦能换来高额的出场费，那可就错了。近日有网友曝光了韩国艺人出场费，韩国艺人录制电视节目的价格从人民币1000元到5800元一级封顶，组合按照一位艺人的价格支付，也就是说很多组合的成员录制一期节目累死累活可能也就收入200元，这差不多也就大学生兼职打工一天的收入吧。而再看看中国版《奔跑吧兄弟》几位嘉宾的出场费，近日有媒体透露，邓超一季的出场费用为1000万到1500万，流动嘉宾例如最近担任嘉宾的飞人陈建州一天的出场费为200万。因此从各种艺人统筹和圈内人士的估算，杨颖的出场费不会低于800万到1000万，王宝强700万到800万，李晨和陈赫600万到700万，郑恺和王祖蓝300万到400万。随后还有媒体曝光过第二季更加高的价格，其中邓超一季3000万，杨颖出场费不低于2000万等，让人咋舌不已。如果按照杨颖一季800万出场费的保守估计，那么一集约有533333.3333元人民币进账，相比那封顶5800元翻了91倍多。如果拿组合比，就会出现恐怖的2650倍的数字。比起韩国娱乐圈的残酷和艰苦，我国的女艺人还是非常幸福的，不仅收入更多，也不必上电视被修理得体无完肤。我们相爱吧徐璐乔任梁是真的吗？据网友爆料称，近日我们相爱吧里的乔任梁带徐璐回母校上海电机学院，现场有不少同学围观，更有不少同学拍下照片发到微博里。据悉慌张夫妇全程恩爱不断，让同学们羡慕不已，这见过家长见老师，更在节目中大胆上演师生共浴。乔任梁徐璐这是要结婚的节奏吗？近日乔任梁接受了微信群访，说到和徐璐发展为真情侣的可能，他坦言节目还没录完，现在只是个过程，
结果怎么样大家还不知道。不过谈及节目中的其他情侣，乔仁良竟自曝刘雯性格招我喜欢。5月11日带他见家里人，家人很热情，哄他喝酒，他不会喝酒但还是喝，我就替他顶酒然后吐了，他发现我吐了硬着头皮坚持自己上。以我对他身体状况的了解，果不其然心脏就不舒服，这样太伤害身体了。描述这一段情节时，大概乔仁良自己也没注意，情不自禁地叹了口气，他太倔了，这个时候特别让人心疼。据台湾媒体报道，蔡依林男友锦荣被爆料在玩交友软件，周刊更指该软件为约炮神器。蔡依林和锦荣的恋情将满5年，帅气阳光的他却从去年9月就被爆花心，常约女生过夜，但蔡依林对他都采取信任态度。这回周刊报他出现在约炮神器上，目前看来无出轨之时，不过登入软件要绑脸书账号，他经纪人说被盗用，解释不通。有人则说绑脸书账号形同在软件上公开个人身份，他再笨也不会用这个方式去约炮。5月12日，孙楠参加录制节目《士兵突击之勇者骑兵》，当有人问起对前段时间崔永元在某节目中调侃他退赛的事实，孙楠意味深长地说，本身就是演戏无所谓。在节目录制现场，孙楠的出现成为了焦点。由于之前在《我是歌手》节目中突然退赛，孙楠一直处在争议之中。前段时间崔永元更是在某综艺节目中模仿了孙楠退赛，当有人问到孙楠此事时，孙楠意味深长地说，本身就是演戏很好玩无所谓。当有人打算继续追问相关话题时，工作人员便岔开话题阻止了接下来的相关提问。之后谈到他微博评论下面网友们对他的非议，孙楠大度地表示不介意，介意的话评论我就关掉了。今天是母亲节，众多艺人纷纷在晒出与母亲合照并送出祝福。香港艺人王祖蓝也在微博晒出2张与母亲的合影，并写道，母亲节快乐，想说你不是我母亲都不行，还有一个可能你是我姐姐，她漂亮吗，青春吗。第一张照片拍摄于王祖蓝婚礼现场，可以看出母子二人长相几乎一模一样，连神情都十分相似。另一张照片拍摄于王祖蓝少年时期，与母亲宛如一对姐弟。苹果手表上央视了，苹果真心偷着乐。有眼尖的网友发现，今天的央视新闻直播间的女主播竟然带了一块手表出镜。如果你仔细观看的话，是不是觉得很熟悉？没错，就是苹果的手表。从镜头上看，该主播佩戴的手表还是很抢眼，如此公开炫富，应该是被允许过才能进行的吧。该女主播是曾在央视做实习生的王英琪，生活中的王英琪长相甜美。2012年，王英琪被选中加入央视与中国传媒大学播音主持艺术学院共建的实践项目，与央视主播一起承担6个月的新闻配音任务。2013年1月19日经考核获出镜资格，主持央视新闻频道凌晨3点的新闻直播间。甜美清新的外形已经引起不少人关注，
甚至被称为小刘亦菲，被网友赞为央视最美实习女主播。